李馒头3月的新品可丽饼店，这是粉粉嫩嫩的外盒，就是主题也很讨巧，就是3月份比较期待的一款吧，拆开看一下。主体店铺，质感还是挺厚实的，雨棚也是可以拆卸的，这里是贴纸，先对比一下大小，比台锁小一点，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。这是这套所有的东西了，看一下细节吧。一串香蕉，中规中矩。奶油标花袋，表面倒是做出了那种塑料透明袋的那种质感。一盒草莓倒是没有什么细节的。巧克力酱，造型就是没有好时的好看。量杯2个。表面都是有这种刻度的，这个做的还是不错。这里面有面糊，一个小漏勺，仿木质的刮刀。这个摊饼机就是感觉尺寸小了一点，我大一点就好了。面糊还是挺有那种粘稠的质感。另外一把小刮刀，这是半成品已经做好的，加上奶油和草莓，质感也不错。然后这一排就是加了各种馅料的可丽饼，可以看一下背面。我觉得这一套，我觉得每一个细节都做得不错，除了那个草莓。这应该是金枪鱼色拉吧。草莓、猕猴桃、黄桃，这个应该是香蕉冰淇淋。芒果撒上可可粉，然后卡士达酱打底，我猜的哈。草莓、香蕉、草莓冰淇淋。这个应该是加了一块蓝莓芝士蛋糕，这个口味还是挺有创意的嘛。抹茶红豆小丸子，这个就是加上黄油的基础款。
最上面5个草莓奶油、香蕉奶油、芒果的。芒果上面还有撒了巧克力针，质感还是不错的，都看了，饿了。巧克力冰淇淋，这加了一块什么，我一下子想不起来它叫什么名字了。出版特点小狗造型，上面还有2个蛋卷，厚厚的一个。最后是海报和那个价目表，一个比较潦草的开箱。这套感觉挺好的，蛮适合自己玩的，所以也没什么好说的。就这样，大家拜拜。